好，把我们右侧链条跟左侧链条相连。好，卡进去，然后有个凸出来的小扣子，把它敲进去啊。大家好，我是七七。链条是自行车的动力传导部件，一个崭新的链条对骑行的效率非常重要。今天给大家介绍山地自行车如何更换链条，以及更换后的注意点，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吧。大家好，我是潘老爹。当咱们山地车骑行过程中啊，前花盘有异响声的时候啊，应该就是链条损坏了，就需要更换链条了。下面就有请潘老爹给我们解释一下如何更换链条。这就把这个链条这个花轮上把它吞下去，因为它这个链条没有接头，所以我们把它折断啊，车子碎下来。好，现在把咱们的山地自行车给放下来啊。对。咱们很多车子链条是没有接头的，就需要我们用冲子手动的把它给敲下来。对，我把这个链条把它找个接头，我们把它粘下来啊。好，潘老爹是用敲击的形式啊，咱们在网上还有节电器购买啊。对，我们用小冲子把它粘下来啊。好，轻轻的一敲倒，哎，咱们的链条啊就下来了，拆开了。把车子再拿起来。现在潘老爹呢正在把咱们的链条给拿下来啊。这个三支线链条它比较直啊，和一般的车子链条不同，我们必须要弄三支线链条。山地车链条是独有的链条，它是和普通自行车链条是不统一的，大家一定要注意啊！购买前也需要和网店客服来确认这件事情。那现在潘老爹就拿了2副链条过来，大家可以看到上面的这副链条呢，它是偏粗一点，这适用于咱们普通自行车链条，而下面的这副细一点、直一点的链条呢，就是用于咱们山地车链条啊。它其实也是可以适用于普通自行车的，就是说这个山地车链条它既可以使用山地车上面，也可以放在普通自行车上面，而上面这个普通自行车的链条它不能放在山地车上面。好，下面就有请潘老爹开始帮我们把链条安装回山地自行车上面。因为我们是通用的啊，有这个小卡子，现在我们不用卡子，三支链条它应该不能用卡子的，所以我们现在下的半边，那我就在排在这里，把它扣下去。轻轻的粘一点啊，留一点在上面。这个三支链条它也是114节啊114节的山地车链条啊。对，和普通链条一样的。现在呢，把咱们的山地车链条逐步的安装回山地车飞轮上面啊。把这个后部齿拿看一下啊，怎么装？因为它是这样走，我们就开始这样装。你别装反了，小心不要装反啊！对，你弄手扳住这个后部齿啊，再从这边穿过来啊。好，看这样就行了。好，现在潘老爹就穿过来了，再从飞轮这边穿过来啊。前面拽一点啊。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穿过来的一个顺序啊。再到花盘这边，现在链条就来到咱们花盘这边了。那咱们山地车链条的安装呢，也是有一定的难度的呀，大家一定要注意一下啊。再捅一点往前面。找个卡头呢，这边一个冲子把它卡进去。好，我们现在就把链条的两端连接到一起了。那我们给一个近距离特写看潘老爹是怎么把2条链条全部连在一起的。我这个撇一下啊。好，把我们右侧链条跟左侧链条相连。好，卡进去，然后有个凸出来的小扣子，把它敲进去啊。对，我们好，潘老爹现在是用咱们的这个老虎钳把它夹住，然后我们再敲打一下，让它完全的连接到一起。
大家可以看到咱们的这个固定的就已经凸出来了。我们再轻轻的敲一下啊，把它冒出来。这个我们再看一下效果啊，哎，非常的完美啊。下面潘老爹看一下整体的一个链条的安装情况。这个卡握的时候，你应该把它走松啊，一定要走松。你不走松的时候，它的紫菜就有的咕咕的声音。哦，这是个小技巧啊，大家一定要记住啊，要活动一定要啊，把它拧动几下，要不然就会出现异响声啊。好了，我们把里头这花篮把它上去啊。我们现在试一下感觉，对，调大。还是比较顺畅的呀。对。那其实咱们山地自行车安装链条还有个问题啊，当咱们的链条啊出现异响声的时候，极有可能就是咱们的链条跟飞轮不太适合，就必须要更换一个飞轮了。这是没有办法解决的，因为默认的话，一条链条是配一个飞轮的。好，那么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，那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